这次我们讲解的话是12系列。我们首先看一下桌面上的这些 MagSafe 的一个手机壳，小杯、中杯、大杯、超大杯，我们全部都准备好了。这一期的话，主要给大家讲解一下细节，包括它的一个上机体验效果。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包装，非常有质感，非常高端的一个感觉，跟官方款的话是几乎是一模一样的，包括它的一些产品细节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拆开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今天体验的一个色系啊，军绿色，非常好看耐脏。首先的话，我们上手的一个体验效果是非常细腻的，因为是液态硅胶，做工还是比较好的，非常丝滑，这感觉。它的一个手跟手的一个握持度也是非常好的。我们先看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一个核膜线的一个问题啊，手机壳好不好，首先就要看核膜线了。核膜线越细腻，说明这个越高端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核膜线的情况，你看一下，几乎是看不到它的一个核膜线的，包括底部几乎是看不到它的一个线条的，侧边、头部，它的一个核膜线做工的话是非常棒的，这点大家可以放心。那我们讲一下里面的一个内衬，这个是内里之龙，大家感受一下，近一点来看一下，非常的细腻的。为什么做这么细腻呢？首先，我们手机壳在使用的时候，里面肯定是容易藏灰的。如果是做的非常粗糙，里面的灰尘非常容易刮花我们的手机的背面玻璃。所以为什么要做这么细腻，就是更好的保护我们手机背面的玻璃。第二点，它如果是从高空坠下，这个是给手机一个更好的一个保护，那我们的后盖玻璃没有那么容易摔伤，这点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看它非常的细腻，非常的丝滑。中间这个环的话，就是我们的 MagSafe 磁吸充电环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它可能说没有一个定位，其实它是有的，做了一个隐藏款，在这个位置，这里会有一点点凹下去的一个感觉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，它的一个定位是非常精准的。等我们装上手机测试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看一下它的侧边的内里之龙的一个粘合程度怎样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的粘合程度是非常高的，几乎是看不到褶皱的，可以感受一下，做工是非常精致的，包括我们后面的一些字体跟官方是一模一样的。看一下这个镜头这一块，镜头这一块第三方厂家很多都是做的比较粗糙的，他们这边切角包括它的粘合程度都是非常高的，可以感受一下。还有一点比较重要的，我们的一个按键的一个效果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按键的话是做了一个拼色的一个按键，跟官方也是一模一样的款式，它的一个按键回弹程度非常好的。今天我使用了一下，整体的体验相当 nice， 跟裸机一样的按键回馈，这点大家可以放心。包括它音量键。第三点给大家讲一下它的一个尾部充电这一块，尾部充电只有官方款的是硬的这一块，第三方款基本上是软的，但是你可以感受一下它的一个弹性越高的话，它的耐久性就会越好。这点大家可以放心，完全不用担心它会影响我们的充电器的插拔，非常nice的，回弹性是非常高的。我们再讲一下它的一个孔位，这孔位的话都是金孔位，等我们装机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整体效果，包括它的一个音量键的一个孔位。还有比较重要的话就是这个镜头这一块，它不像13系列会做一个加高的处理，它是做了一个加固的处理，这一圈会有一圈的一个塑料保护。我们镜头的话会低于这个边框，大家不会用担心我们的镜头会被磨花。等我们装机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整体体验效果。好了，刚刚展示了它的一个整体细节，接下来我们展示它的一个实用性。首先我们刚刚说的它非常耐脏，我们用马克笔来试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基本上是不留痕迹的，
所以在你日常使用当中，用酒精擦布去轻轻擦一下，它的一个使用痕迹是几乎看不见的，所以它的一个持久性包括耐久性是非常非常强的。讲一下它的一个磁吸效果 ，MagSafe 的一个磁吸效果，这是一个磁吸支架，来听一下它的声音，是非常非常强的一个磁吸，取下来的时候也是非常有力度，看甩也甩不掉，所以这一点大家不用担心，在你的日常使用中，包括你有一些 MagSafe 的配件使用起来是非常方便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一个整体上机体验效果。好了，刚刚给大家讲了一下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细节，包括它的一个实用性。现在我们来展示一下它的一个上机效果。我们用到的是 iPhone 12系列。首先我们把头部先装进去，按压，它会有一个声音加动画的一个反馈，这点是跟官方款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细节，它的一个包边情况。非常非常紧致，非常非常细腻的一个包边情况，这点大家可以放心。我们看一下它侧边，侧边的话，这个边框它会高于屏1毫米的样子，它会有效的保护我们的屏幕，这样摔下去的会有效的保护到我们的屏幕，这点大家可以放心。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镜头这一块，镜头这一块的话，它虽然是平整的，不像13系列一样会高出来大概1毫米，但是它会高于我们的镜头。看到没有？我们镜头是低于这个中框的，所以我们不用担心它会刮花到我们的镜头，这点大家可以放心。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按键反馈的跟原机是一模一样的，大家可以听一下声音，非常非常细腻的一个反馈。还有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孔位的问题，孔位的话是跟官方一样的，1:1精孔，这点大家不用担心。包括它的充电这一块是做了一个大孔的效果，方便大家插拔充电器。看一下整体一个上机效果，非常非常棒的握持度、细腻感都把握的非常好。好了，这一期的视频到这里就已经结束了。